我希望我是一个拥有竞争力的人。竞争力到底什么是竞争力呢？听起来好难学哦。哎呦，我说你们根本不懂什么是竞争力啊，那就赶快来听听看大小朋友们怎么说啦。我觉得竞争力对于小孩子很重要，因为他可以通过良性的竞争提升自己的个人素质，同时也可以发挥团体精神哦，一起去解决问题。因为时下小孩子是不懂得去以自己的好的情绪管理来解决他个人问题，只会用不断的发泄啊，发脾气啊，把不好的情绪带来学校。玩游戏就是要胜利啊，那我想跟人家竞争啊，好胜会有满足感，会很开心。竞争力是一定要有啦，可是方面看是不要说输了就不甘愿那一种啦。对，我喜欢胜利的感觉，可以挑战更加高难度，所以学了更多东西。如果他自己认为竞争力然后有推动力的话，我也赞成了，不过也是要等他自己量力而为咯，不要说太自信过头这样子。不要特别的强调 OK， 我们在从中暗地里其实通过一些教学上的比赛啊，我们从那边嘿，又到了我们的实验时间了。哎，没错，小朋友们要有竞争力，你们就必须知道你们的长处在哪里，然后好好的锻炼，这样你们才有机会变成天下无敌。是的，到底有多少位小朋友知道自己的长处在哪里呢？今天呢，我们就来测试一下，看到底有多少位小朋友知道自己的长处在哪里。加油！长，有责任感，有长处啊，在画画馆，画画，读书，演讲，唱歌，不知道，骑脚车。父母才是亲子问题的解决专家，你是希望说孩子能够平安长大的这样子的一种成就，希望孩子能够在自己的能力能够控制的范围里面去做一些事情啊。这个 Astro 小太阳来到这里呢，真的是带来了一篇新的景象，不用以以往的呆板的课室里面学习，从这个学习营来激发到他们很多思维能力啊，他们可以学到很多东西了，让我觉得学习变得更开心。今天的活动给我学到了团结、自我独立和与人怎样与人相处，了解自己的长处。经过了今天的活动之后呢，我想很多小朋友一定很想培养自己的竞争力。哎，没错，有竞争力你们才会成为很强的小朋友哦。那我问你们一个问题，你们觉得竞争力重不重要呢？当然重要啦。